有一点点，它就是绿黑下巴那种的啊，它现在有点感染，有点肿的啊。它是什么地方有问题？就它现在那个嘴，就是这边那个嘴唇下巴这一块，那个毛，那个一开始有点掉黑边儿，然后后来现在是那块毛有点，都差不多都有点掉没了。然后可能还有点发红，然后刚才在那边弄的时候稍微蹭到那个圈了，可能稍微有点出血。两个人都那个，然后对，还有一个耳朵，这个可能还得让人跟化验一块，是不是码？这个作为耳道风湿环境，这个啊，行，这样的话，行，你看咱们这边都是正常的，看到了，再来看这边，这个耳朵那个什么，有点，行，这个。这耳朵花园里看到了，行，然后正好是这边，所以它这个说这耳朵已经更挠，也挠那个地方。他那下巴是有一点点，它就是绿黑下巴那种的啊，它现在有点感染，有点肿。尤其比较着急，这个抹药就有点太轻了。晚上的那种。哎，对，你不知道现在它第一个可能这个碰破了，它可能有点难受，疼啊什么的，而且这手惊吓什么的，情绪不稳定，不稳定。那个耳朵里边那个如果是怎么抹的？也拿棉签啊，给它滴进去。滴进去，擦一擦啊，然后再擦干净的把药再滴进去。你看那个左耳，它是左风看，左嘴唇这样破了啊，左耳的耳道里也发红。那你看右耳朵没有问题，对，所以我估计它这个地方可能是原来确实有黑下巴，但是它可能是抓挠，耳朵应该是抓挠啊，或者是它洗澡的时候这个地方的东西掉了。